侍从回过神来，连忙就跟了出去。屋里荣屠英神情阴森，荣三老爷便拍了拍他的肩膀：此乃小人胡说，乱你心智罢了，不必再听了。荣屠英望着郭波离去的背影，顿了半晌，才笑着说道：三哥不用担忧，我心里有数。话虽如此，但他眼中依旧闪过一丝凝重。郭波的话点明了他心中的那丝担忧。龙椅之上的嘉安帝不知是真的宠幸他，还是有意做戏罢了。不过真也好，假也罢，时至今日他已经没有退路了。从与林县私下有往来，联合朝中重臣有意谋反的那一刻，荣屠英便再也没有想过要退后。他若一退，不只是自己难逃一死，荣家也会遭他连累。他若不争，将来燕追上位又岂是善茬？大哥奏折可写好了？他手握成拳，放到唇边咳了一声。荣三老爷见他一直不改，不由有些担忧：尚明，你还要入宫啊？之前郭波说的话，荣三老爷表面上说着不信，可实则还是对他产生了影响，使他对于宫里嘉安帝生出几分忌惮来。尤其是那解梦一说，点明了荣屠英会死于今日，更是让荣三老爷心中难安。自然是要入宫的。荣屠英点了点头，这一次转过身来看着镜子，屋里灯光昏暗。之前他醒来时，荣大老爷令人将烛火剪暗，此时他镜中的倒影并不清楚，反倒带着些莫名的压抑之色。他整了整衣冠，外头天色已经一片漆黑了。只是梦境一说当不得真的，更何况时到如今，三哥，我们已经没有退路了。荣家若就此一退，百年积攒毁于一旦。他若放了手中权势，荣家便如一只毫无防备的羔羊，任人屠戮。他又伸手正了衣冠，那头荣大老爷拿着写好的奏折进来，荣屠英伸手接过，高声令人备轿，头也不回地出门了。这头荣三老爷并不死心，令人召来荣府养的善于解梦的刘宪，将事情原原本本一说，刘宪当即便面色惨白。荣三老爷就知郭波之话怕是所言不虚了。此时夜已深，紫宸宫内却仍旧灯火通明。嘉安帝并没有睡，而是拿了本前朝时期先贤所写的游记在看。黄一星不时为他拨一下灯火，感觉皇帝仿佛是在等待着什么。今夜的皇帝连正事都并没有处理，早早回了紫宸宫。宫内气氛十分凝重，服侍的宫人内侍连走动间脚步声都本能地放轻了。程绩轻手轻脚地进来，张开了双手做事要拍的动作，一慢两快，黄一星便知道此时已经是三更天了。夜已经很深，皇帝却仍不歇息。他近来身体并不佳，太医令已经在秘密为嘉安帝把脉了，只是此事十分保密，并不敢让旁的人知道了。只是这样的情况下，皇帝却好似并没有早睡的意思。黄一星正犹豫着要不要上前提醒，外头传来急促的脚步声。原本侧靠在炕桌上的嘉安帝一听着声音，顿时精神一振，将手中的书本放下了，给黄一星一种皇帝好似早就知道外头会来什么样的人，传来什么样的消息的感觉。他行了个礼，弯腰倒退了出去，只听外头细语一番。不多时，黄一星匆匆进来：大家，同平章是荣大人深夜求见，说是有急报，
峨眉岭县令令长浦有急奏，说是定禅寺那边出大事了。乍已听闻荣图英所求见之事，让黄一星也吓得不轻。禅定寺乃是嘉安帝下令为先前薨的太后所修，可修建到如今风波不断。先是有王直遂弹劾荣图英监使徭役，激起民怨，如今便发生了大事。是何大事，世人口中说不大清楚，但都已经这个时辰了，还能让荣图英连夜入宫，想必确实是有大事发生了。大唐今年正值动荡之时，四月时太后去世，后又有林少徐之死以及林献反叛，这才上半年末，只盼不要再有什么大事发生了。黄一心急促地将话说完，嘉安帝眼中一闪而过欣喜之色，当下一抖衣袍，许问。荣图英进了内阁，入了紫宸宫时已经是两刻钟之后，他的脸上还带着早晨呕血之后的惨白之色，一进紫宸宫便跪了下去，将自己早就打算好的话吐了出来。皇上，峨眉岭出事了，臣今也收到一封急奏，乃是峨眉岭令长浦令人快马加鞭传入洛阳的。他说完，将之前荣大老爷递交给他的折子递给黄一心，呈到了嘉安帝面前。折子上还残留着墨迹，可想而知这写折之人怕是写好了折子便急匆匆合拢。嘉安帝看了一眼折子上所写的是当地前往服役的暴民不服管教而作乱，杀死了朝廷派往禅定寺的右骁卫，拆除了才刚建好的禅定寺主殿，此时已经逃窜到不知何方了。皇帝看完这折子，眼中闪过讥讽之色，故作大怒，重重将折子拍到了一旁的炕桌之上。反了天了！荣图英跪在地上，听天子大发雷霆，嘴角不由轻轻上扬。随即他又想起临出门时郭波之后这似浅浅的微笑，又被他强行制住。事态严重，峨眉岭距洛阳不过二三十里的路程罢了，臣恳请皇上出兵征剿刁民，以扬我大唐威名。他高声呼唤，嘉安帝神情不定，目光灼灼，并没有一时之间就答应了他的这句话。若皇帝毫不犹豫便应允了，荣图英怕是心中还会怀疑，可此时皇帝一言不发，反倒怀疑地看着他。荣图英顿时心里松了口气，大声劝道，此事乃是臣之过，如今正值六月，乃是忙碌之时，臣征民众以服徭役，怕是刁民心怀怨恨而不服，此事乃臣之故，臣有罪，但皇上乃是天子，臣只担忧这些刁民作乱，定州里临县会借机发难，不如先镇压刁民，等到此间事了，皇上就是治臣死罪，臣已无话可说。他极力劝说，嘉安帝神情松动。峨眉岭离河南府并不远，立即传朕旨意，召河南府尹刺史立即遣兵两万，封锁各官道出口，缉拿叛贼就是了。犹豫半晌，嘉安帝仍是决定自河南府调兵遣将。若兵力不够，传朕之旨，各临近峨眉岭的折冲府亦出兵辅助，务必要将逆贼捉拿归案。臣就唯恐这批刁民心怀怨恨，又遭有心之人煽动，胆大包天前往洛阳，怕是会对皇上不利呀。嘉安帝挑了挑眉，这一刻他的眼神在灯光下黑亮的惊人，可是跪在地上的荣图英并没有看见。哦，那一上明之见，此事该如何解决呀？依臣看来，河南府离峨眉岭距离虽并不算远，可相较之下，洛阳距其则更近。
不如先从洛阳调兵，使猛将领兵，必能极快剿灭逆贼，还洛阳安定。江安帝似是被说服，允了他的要求，许他可以暂时调遣北衙禁军一次之权。荣屠英强忍了心中的欢喜，看皇帝令黄一心磨墨，一面备了纸帛。荣屠英从紫宸殿出来时面带笑意，此时还不到五更，但他却能透过清晨的浓雾看到隐在雾下即将冉冉升起的太阳的一丝曙光似的。他再想起郭波所说的一番解梦之说时，脸上露出了鄙夷之色，这才快步离去。荣屠英人走之后，半晌江安帝才扶着雕花方案笑出了声来。他越笑越是大声，笑得捂着胸口喘不过气。黄一兴与程绩等人站在一旁面面相觑，陪着笑意。他们不知道江安帝在笑什么，也不知道荣屠英走后到底有什么事情如此好笑。明明峨眉岭出了如此大的变故，禅定寺被毁，荣屠英又分走了皇帝在洛阳小半的兵力，如今情况明显有些不对，可是皇帝却偏偏笑得出来。大家，老奴身体不全，不懂政事，内事不得干政。哪怕江安帝信任他，可信任他的原因是在黄一兴一直以来安分守己，又十分聪明，从不做超出自己分内之事，深得帝心。但这会儿他贸然开口，恐怕一个不好便会惹来帝王的厌弃。只是他想了半天，仍旧咬了咬牙。自您建元末年登基，老奴便有幸能常伴您的左右，这是多少人一辈子都修不来的福分。黄一兴斟酌着开口，小心翼翼。皇帝仍是在笑，笑到最后又开始咳，捂着胸口强忍着咳嗽，胀得一张脸都有些泛红。您小心一些。黄一兴顾不上说话，忙上前为他揉胸推背。江安帝咳了半晌，人懒洋洋地靠在桌机上眯着眼睛。这一番折腾下来，仿佛掏空了他身体中的精气，使他面色有些泛黄，直重重喘气。有话直说便是。他的声音有些嘶哑，黄一兴便见机令人取来铜盆。江安帝侧头对着盆子咳了几声，又接过茶水漱嘴。大唐自建国以来，兵马向来分散四方，哪怕就是驱赶逆贼，也不该动用大家您手下的禁军呢。南北衙禁军，那是保卫皇城、保卫皇帝安危的。可是昨日之时，因为荣固生之死，皇帝已经派了5000人马出城寻找光天化日之下胆敢在洛阳之外的山阳道动手杀人的凶贼，手边兵力本来便去掉了这些人，如今又将北衙禁军交到了荣屠英的手中，这便又去了1万多人，还剩下1万多人就怕出了什么变故。荣屠英此人外事忠耿，内藏谄媚，观之他令人不寒而栗的目光，笑里藏刀，不是一语之辈。更何况黄一兴也隐隐觉得有些不对，荣家到了这样的地步，明显已经是再无退路。皇帝有意立秦王为储，他都看得出来，荣家未必看不出来。若秦王上位，以燕追行狠手辣的性情，倒是必会清算。到了那个时候，荣氏一党怕是都要倒霉。到了这样的时刻，就是荣屠英想要退缩，怕是他身后的苏颖、高福阳等人为了自己的身家性命，怕是都会推着荣屠英往前走，容不得他退缩的。洛阳之中帝王兵力充沛，江安帝龙精虎猛时料想荣屠英不敢做什么大事，
但若是洛阳里，皇帝兵马不足，如今嘉安帝又身体有疾，许多事情力不从心的情况下，怕是会受制于人。老奴曾听说金吾卫里，黄一兴的手才随着他说的话轻轻一动，嘉安帝便睁开了眼睛，目光并不舍人，只是平静地望着他看，只是这淡淡的一眼却看得黄一兴后背寒毛直立。这样的话以后不要再说了，朕心里有数。他不喜欢内事干政，哪怕黄一兴是担忧他才说了这样一番话来。念你初犯，朕便不再追究了。内事干政不可因为一时感动便开了先例。嘉安帝警告了黄一兴一声，黄一兴心中一凛，知道自己是犯了帝王的忌讳。这位君王之前咳嗽时的情景仿佛是众人之前的幻觉一般，他嘴角带笑，又恢复了睥睨的样子，高高在上，让人不敢侵犯，却又那么冷酷无情，仿若身在云端，让人不敢接近。老奴多嘴。黄一兴伸手重重抽了自己嘴角一下，嘉安帝才点了点头。你令内侍出宫，传中书省杜玄真进宫来，着中书舍人张赦、高甫阳共同入宣威殿等候。他吩咐完，黄一兴便看了一眼嘉安帝苍白的没有一丝血色的脸，小声劝诫大家，天色尚早，您又一宿未眠，更何况皇帝还在病中，早前张某以及周济都曾说过要他好好调养，不得劳累，可如今病情反复，甚至越发严重了，晨起之时咳得不能休止，每日公务繁琐，让他不得安宁。朕心中有数，去吧。是。出了紫宸宫，黄一兴才想起皇帝吩咐的事，中书舍人一向担任起草告谏诏令之事，能视之机密，谓之极重。嘉安帝令他召两位中书舍人以及中书令入宫议事，怕是有大事要发生啊。黄一兴只觉得心惊肉跳，出了宫殿来亲自令孙固跑了一趟，回来之时殿中弟子程绩却不见踪影，黄一兴并没有将此事放在心上，怕是嘉安帝有事吩咐程绩去办，才让他不在这殿里了。一大早，荣图英便奉着旨意去了北衙禁军点兵，令余昭成领12000骁骑从南门出发，前往峨眉岭缉拿杀了一干右骁卫的逆贼，而城中则是全城禁烟，四面城门中领军卫左右威卫镇守皇城东西两侧，而左右骁卫则是分散人手，四侧城门、洛阳禁院等轮流巡逻。余昭成在接到旨意的那一刻曾想入宫求见嘉安帝，只是最终却得知嘉安帝一早便召集了中书令杜玄真、中书舍人高甫阳、张赦等人入宫，至今仍在商议大事，并不得空。蓬莱阁里已经病了一些时间的崔贵妃身体才将好些了，她以往身体调养得好，少有病痛，可这一病起来却如山倒，吓得禁锢等人不敢远离了左右。好不容易精心侍养着，眼见好些了，可却又发生这些事情。荣图英令人所成的消息传进了蓬莱阁中，他正靠在软榻上，嘴唇白得不见血色，禁锢手中拿了碗药，正轻轻地搅动着，每搅一下热气便往外涌出，带出阵阵令人作呕的药材苦涩味，他却仿佛是闻不到似的。荣托英狼子野心，如今他究竟是想要干什么？禁锢皱了眉说了一声，
崔贵妃病了之后，人越发消减，脸庞瘦了许多，颧骨都露出来了。以往的美貌此时只剩了四分，丰腴的身材消瘦，眼里的光彩也是暗淡了不少，显出几分老态来了。随他要干什么？他一手撑在榻边，一手把玩着一只玉蝴蝶，指尖在玉蝴蝶身上磨了又磨。